潇洒，绝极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，生天福，犹如养细箭，射虚空。势力尽，箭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正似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看得本，莫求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结自如意珠，自立令他终不竭。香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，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虚雕行虚事持，如来宝藏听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，不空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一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豁达空，说因果，茫茫荡荡招殃祸。气有着空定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领会见，般若空悉金刚眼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。甘露，龙象寸踏，步踏热炉边。三圣五性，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免含一切法。一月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摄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语无灵觉而交涉。但体若虚空不雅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见，取不得舍得。得中直猛得，莫使说，说使默。大师门开无庸塞，有人问我解何中？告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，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宗旨，明明佛智，调息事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反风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妄不空，有无俱浅，不空空。20圆门，20空门，圆不着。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能够尽除光始现。心双旺，性极真。淹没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落在心，将在身，不须怨诉更由人。
欲得朝不无朝无间业，间业，莫谤如来正轮。法轮山堂林，无杂树，玉密深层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曾人我，修行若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他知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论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术讨书寻术经论，分别名相直修，不知修，入海算沙不自困。却被如来苛责，属他珍宝有益。有何意？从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鹤。种性邪，破之解，达如来圆不达顿智。如来圆二顿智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纸上生十戒。直指为月，往师公跟进法中须捏怪。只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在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方得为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方得为了了即应须业障本来空，为了了应应须须还还数数债。债，积逢王善不能参，定欲依王真得脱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老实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儿，狮子吼，无谓说，身皆懵懂顽皮杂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见如来不见开如来秘诀。为开秘诀，有二比丘犯淫杀，脱离光灯对劫，为魔大士顿除疑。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。妙用恒沙也不及，自是供养慈劳。万两金亦消得，本骨碎身未足愁。一句了然超意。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一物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杀戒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至可冷，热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进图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路灵山地。拈花印证三圣，坐在中原三星地。化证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孔盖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吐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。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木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古东，老木降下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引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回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
佛来救，不堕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去超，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亲。亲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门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笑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每三官大帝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令36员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车骑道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星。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黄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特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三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奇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阿弥陀佛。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8叩9叩10叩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洪诗婷，弟子杨玄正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岛，世所至岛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那后学今天学习导读完毕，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和各位浅贤大德一同诵经回向，晚安。很优秀的浅显啊，晚安。你附送。晚安，感恩。晚安，很优秀的浅显。很优秀的浅显，晚安了，感恩了。谢谢浅显。感恩。晚安。林爸爸晚安。感恩。组长晚安了。晚安。王领任晚安，杨浅显晚安。王团主晚安哦。感恩啊，感恩父亲的慈悲。明天见哦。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明天见哦。丝瓜浅显。丝瓜浅显，你还在吗？不。王团主他离线了，感恩父亲的慈悲。护领任晚安。感恩啊。林爸爸晚安哦。浅显晚安哦。感恩啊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学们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哦。林爸爸晚安哦。浅显。浅显晚安哦。护领任晚安。